好，各位亲爱的伙伴，大家早安。好，礼拜四早安。好，今天的主题呢，就大家有看到老师的这个 PPT 上面写的，为什么破镜很难重圆，关系很难改变呢？那么我们来谈这样子的一个关系呢，它往往可能是什么？可能是很重要、很长久的关系。好，例如家人，好，或者是什么？或者是各位你的很好，曾经很好的朋友甚至呢有可能是在一起共同努力的打拼的伙伴但是呢不知道为什么，像有人说老师，我觉得有时候朋友好像只能够共患难不能共享乐，或者是说经过了某个事件之后，大家好像就回不去到从前了来，那我们来看一下所以今天要跟你分享，就是到底怎么来修复彼此的关系那么当然在回答这个问题的时候呢，一定有一个很核心的关键，叫做关系无法修复真的会怎么样吗？各位这一个问题呢，其实呢会贯穿的前的我们今天分享的头跟尾其实呢各位你可以去想象一下，为什么我们现在很多的关系没有办法修复呢？最主要的是各位双方可能有一方他其实没有去修复的意愿。 OK， 好，那我们就来看大多数的人选择其实是逃避的。可是呢你知道吗，当你选择逃避的时候，你以为是在逃避跟这一个人的互动，其实事实上各位你在人际关系上面其实你也会受到影响。也就是说这样的人，尤其是如果这个人是你的原生家庭，那你会发现到说他有没有可能会影响到你周围的人际关系。如果你常常可能不敢跟你的这个爸爸互动，那么这样子的一个我们讲说逃避畏缩，其实在你的人际关系上面这些模式都通常都会怎么样重复发生。因此与其说是修复关系，不如说是让自己成长。各位，当我们把这段关系修复的时候，其实我们就怎么样感觉起来就跨过了某一个门槛。所以记住这句话无法修复的关系就是你心里的坎，不是你跟对方的坎而是你跟你自己的部分。所以有的时候呢，我们选择和解，各位其实也选择什么？各位也选择了往前进。那我们讲这往前进的概念呢并不是只是你跟他之间的，而是什么？而是你自己的前进。所以老师要提醒你是，其实我们重点在修复关系的时候，不是只是为了要跟对方而已。因为说真的啊，有些人呢你可以这辈子都不用跟他有再更亲密的相处，但是我们常常讲说这个影响不是只有你跟他，而是你对于其他事情你也会受到影响。 OK， 好，那我们就来看了所以如果从这个角度来讲，与其说修复，不如说是你的一个成长之旅来，各位，首先呢要怎么做呢？第一个当然是你要先觉察到你在这段关系过程当中到底你的情绪跟需求是什么。我印象很深刻，我曾经这个看过一本书的一个心理谘商师他就分享他的个案那是一对母女呢来找他做谘商可是 这对母女呢光从这个来到这个谘商中心就很有意思。怎么说呢就是他们两个人呢这个竟然是怎么样不是一起来的要来谈彼此的关系之上，可是不是一起来的。为什么呢？因为呢女儿跟妈妈两个人呢几乎呢都没有这零互动，然后觉得在一起呢是有点尴尬的，所以一个人坐计程车，另外一个人坐公车来。那于是智商师当然就从这个地方做开始啦，就问他说如果说你们连这个在一起啊，这个连一起来都不愿意的话，为什么会想要来做智商呢？OK， 对这个问题我相信大家呢一定也一样好奇然后于是女儿就跟这个咨商师说，她说其实呢她已经跟这个妈妈很久没有这个互动了而且她觉得她的家庭对她伤害很深，那她呢这个明年呢就要去英国读书了，她觉得这段伤害呢已经影响到，就像我刚刚讲的，影响到她的人际关系，她想要结束这段痛苦，然后呢重新出发，所以呢他就选择来到这个谘商中心，想要结束这段痛苦的关系就对了。 OK， 好，然后呢于是呢谘商师听到了，那就问这个女儿说，那是不是家里面曾经发生让你觉得很痛苦的事情？女儿就娓娓道来，她就说从小到大她爸爸呢真就是常常怎么样痛打他，甚至呢他怎么样这个躲到房间里面去把门锁起来，爸爸还会把门锁破坏然后叫警察来，然后呢跟女儿讲说你就是不乖，所以要让警察来处罚你。 OK， 他说而这三十年里面
妈妈从来没有站在他这一边，妈妈总是让这些事情不断重复发生。OK， 那于是呢，智商师呢就请，就是当女儿在讲的时候，妈妈其实在旁边就是没有讲话，真是很难过的样子哦。那这智商师呢就请女儿做了一件事情，他说：“你有看到桌上这些有很多的情绪的小卡，那你可不可以挑一张？你觉得你对这些事件，你觉得这段关系，你觉得你的情绪什么？”然后呢，他就挑了对于爸爸的情绪，他挑了这个威胁跟痛苦。然后对于妈妈的这个情绪，他挑了叫做背叛。他说爸爸给他的只是痛苦，而妈妈让他袖手旁观，让他有背叛的感觉。然后呢，他也请这个妈妈这个挑了妈妈对着情绪。那妈妈看到女儿挑，当然是很难过，哦，就开始哭嘛，对。然后他就挑了这个，他的情绪是愧疚感跟罪恶。各位，当女儿看到了妈妈挑的是这个愧疚感跟罪恶的时候，他也觉得好难过。然后这时候呢，智商师呢就请女儿说：“好，那你现在再挑一下，你觉得这是一只需求的小卡，你内心当中你觉得你的需求是什么呢 ？”OK， 然后呢，他呢，哦，对于爸爸，他挑了一张这个需求叫做惩罚，他觉得爸爸应该要得到他应有的惩罚。然后呢，他对妈妈他挑了的需求是同理，那他挑的时候，他就说：“我对于妈妈，算了，我不想讲，他讲不出来。”OK， 好，然后呢，这个时候呢，好，妈妈挑的需求是和解。各位，就在女儿看到妈妈挑和解的时候呢，好，妈妈呢，其实坦白讲也很难过，大哭，然后女儿也哭，两个人就抱在一起哭。然后呢，这个时候女儿突然对妈妈讲了一句话，她说：“你可以抱抱我吗？”各位，他们二十多年没有肢体的接触过，就在那一刻，他们两个人其实事实上你可以感受到，两个人彼此都是爱着对方的，可是这二十多年来却都没有讲出自己内心的需求。所以你知道吗？如果我们在要修复关系的关键点，要先觉察我自己的情绪，我的想法是什么，所以我有这样的感觉，然后呢，我内心真正的需求是什么。而且很重要，来，各位，你有没有看到刚刚这个智商师他做了一件很重要的事情？他做什么事？他其实是把这些需求、把这些小卡、把这些情绪的小卡，是把它写出来，让这个当事人来做挑选。那为什么要这样做呢？因为当我们看到了实体的这个情绪跟需求的时候，我们就会觉得情绪是情绪，需求是需求，我是我，是分开来的。而分开来的时候，才能干嘛？才能进一步来思考。各位，所以你会发现到很多时候是因为我们跟情绪连在一块的时候，我们就无法分开来思考。各位，当我们能够思考的时候，我们才能够去想，那么我应该有什么样合适的行为 OK 来处理面对我现在的状态。好，来，因此呢，关键就是什么？就是重新理解对方。各位，可是你会发现到一件事情，是我们常常会希望对方能理解我们。可是有趣的地方是什么，你知道吗？就在我们理解对方的时候，对方也才能重新理解我们。所以你看这个过程当中，就是谁先愿意去跨出这一步。 OK， 好，来，那么这时候呢，当我们理解了对方，我们才能够重新选择理想的言语和行动。那你还记得刚才我在分享这个故事的时候，我说那个女儿突然对妈妈说了一句话，那句话是什么？那句话叫做：“你可以重新抱我一下吧，你可以给我一个拥抱吧。”那你会发现到说，各位，这个才是他们两个彼此能够和解的重要的言语跟行为。可是为什么女儿这时候突然会冒出这一句话呢？因为她理解了妈妈其实是满满的愧疚跟罪恶感。他理解到妈妈内心当中的需求，其实很想要跟这个自己来做这个和解。各位，所以这个时候呢，当你理解了对方，你也知道对方理解你的时候，你就重新能够重新选择合适的言语跟行为。所以亲爱的伙伴，各位，当你在听老师今天分享过程当中，你是不是也开始思考，是的 OK， 我应该怎么样理解对方，我该怎么重新选择理想的言语跟行为呢？好，来，所以最后面老师要一定要告诉你，与其说修复，不如说
让自己不再被伤害。我说今天这个头跟尾有没有串联在一起？就是说，也许很多的关系，你觉得算了，不要再去理了，算了，就这样吧。各位，其实日子还是怎么样，可以继续过下去。可是呢，各位，我要讲说的是，这样的模式是不是会再重复发生？像我们最近在看到社会上面有很多的这个暴力的事件嘛，对不对？各位，我们可以遇到不对的人，可是其实事实上这些模式，我想它可能都是重复发生的。所以与其说我们要跟对方修复，不如说不要让自己再被伤害。各位亲爱的伙伴，那当然并不是我们想要修复对方就一定会同意，也许真正的结束某一段关系，各位，也是一种前进。但是你不要逃避，不要怎么样，各位，放任自己的很多情绪跟需求而没有被满足，那才是真正的关键。好，所以这是今天老师要跟你分享内容哦。那我们今天的这个每日力量小语呢，要来跟大家讲什么呢？好 ，OK， 好，记住哦，让你长大的从来不是时间，而是在某一瞬间，你发现该是改变的时候了。各位，这个改变是什么？这个改变也许是你去面对这些问题。所以长大其实是什么？是你真正勇敢的去面对你生命当中所有发生的事情。好，这就是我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好，那么各位，我们下礼拜呢，好，就是我们的第一场这个反读。那老师12月份呢，也是今年的最后的这一个月的这个反读呢，我挑的几本书呢，好，都是非常好的书。好，第一本书叫做解锁财务自由人生哦。那第二本书叫做抱歉当时不该这么对你说。OK， 好，其实呢，我们会发现到说，即便老师在学这个沟通表达，但是呢，我每一天呢、啊，其实呢，如果真的好好反思的话，还是有一些话，我其实真的怎么样，要学习，要转换说法。OK， 最后一本书我很喜欢，叫做《化解人生烦恼的八大练习》。OK， 好，各位，如果你这个没有空读的话，欢迎一起上线来成长。那我们这个12月份呢，我们的这个反读呢，也有这个优惠就是三场一起报名的话，这个应该说我们只开放一次报名三场。那如果你没有办法上来上线来学习，我们也会把这录音档给你，好不好 ？OK， 好，那我们就希望各位岁末年终的时候，我们也好好的反思，好好的修复关系，好不好？各位，大家早安。